稳住，各队注意，预备，滑。只见你心中那动人的天籁，就不如一夜春风起来，满面桃花开。我忍不住去猜，我忍不住去猜，我敞开胸怀为你等待，令牌令牌牌。数牛风不高，虎虎大旗好。龙在左，蛇在右，我要匆匆齐来到。红旗向着换，狗猪来帮忙。12大侠赛金刚，12大侠赛金刚。肥肥胖胖是太阳，鼓鼓囊囊是山岗，风风光光像路上3个吊儿郎当。一个只想要做栋梁，一个挖空心思经商，一个福气好的实在有点儿太夸张。嘿吼嘿哈，功夫练得响当当。嘿吼嘿哈，牛皮吹得会发光。嘿吼嘿哈，我们最爱风。我听见你心中那动人的天籁，就不如一夜春风起来，满面桃花开。我忍不住去猜，我忍不住去猜，我敞开胸怀为你等待，令牌令牌牌。数牛风不高，虎虎大旗好。龙在左，蛇在右，我要匆匆齐来到。红旗向着换，狗猪来帮忙。12大侠赛金刚，12大侠赛金刚。肥肥胖胖是太阳，鼓鼓囊囊是山岗，风风光光像路上3个吊儿郎当。一个只想要做栋梁，一个挖空心思经商，一个福气好的实在有点儿太夸张。嘿吼嘿哈，功夫练得响当当。嘿吼嘿哈，牛皮吹得会发光。嘿吼嘿哈，我们最爱疯狂幻想。嘿吼嘿哈，国风技巧，喂喂。听见你心中那动人的天籁，就不如一夜春风起来，满面桃花开。我忍不住去猜，我忍不住去猜，我敞开胸怀为你等待，令牌令牌牌。數牛風不高，虎虎大旗好。暫時喺中間零零舍舍帶出咗嘅就係5線中國順德樂從羅浮宮，後邊呢4線嘅泰國隊諗住想咬實，但係眨下眼而家呢就龍頭碰龍尾啦。哎呀！但係一講完之後，由於呢一場係屬於我哋嘅國際公開金杯賽，相信佢哋。Let's enter race number 38, Sunlight International Open Grand Championship Final. Three more races to go. Let's enter race number 38, Sunlight Trophy here, the Grand Championship Trophy. 我哋而家進行緊嘅係我哋飛3個賽事，38場次，永明國際公開金杯賽嘅決賽。9隻艇嚟爭呢一個金杯，先介紹第1線廣州白雲人和龍舟隊，第2線香港學生各界聯合會龍舟隊，第3線宇宙足業聯漁龍，第4線泰國龍舟隊，第5線中國順德樂從羅浮宮，第6線圓桌龍體育會，第7線中山市石岐龍舟隊，第8線中國深圳龍舟隊，仲有第9線嘅荃灣葵青漁民會。由於呢一場係屬於我哋嘅國際公開金杯賽，相信佢哋嘅速度咧係會係其中最快嘅一組啊！哇，咁快咧已經咧就係差唔多穿過咗白色浮波區啦。暫時喺中間零零舍舍帶出咗嘅就係5線中國順德樂從羅浮宮，後邊咧4線嘅泰國隊諗住想咬實，但係眨下眼而家咧就龍頭碰龍尾啦。哎呀！但係一講完之後，佢真係識聽廣東話，好似見到泰國隊臨尾啲後邊嚟咯喎，以為冇得追，但係4線泰國隊開始上，但係夠唔夠？後邊咧樂從羅浮宮後勁都相當之凌厲，一路 hold 住俾你追上去。結果5線得第1，4線得第2，睇下第3名如何，係唔係最遠8線嘅中國深圳呢？臨到尾6線
嘅袁卓龍想追上去㗎啦，但係應該係俾8線嘅中國深圳龍舟隊 hold 得住個季軍。哇！呢一場賽事嘅競爭相當之犀利啊！以為一隊有後勁，另外一隊嘅後勁係更加之勁啊！完全係高能嘅較量，相當之精彩嘅永明國際公開錦杯賽嘅決賽。已經嚟到尾3嘅賽事啦，係時候咧，我哋一再俾多啲嘅掌聲歡呼聲，我哋嘅參賽龍舟健兒1號艇廣州白雲人和龍舟隊。首先衝過終點嘅5號艇，中國順德樂從羅浮宮龍舟隊；3號艇宇宙足業聯漁龍；2號艇香港學生各界聯合會龍舟隊。Great competition! Salute to boat number 4, Dragon Boat Thailand! 7號艇中山市石岐龍舟隊。臨尾嘅後勁都好犀利啊！我哋嘅本地龍6號艇嘅袁卓龍體育會。Official result announcement. Race number 38, Grand Championship Final. First place, Lake 5. 第1名冠軍5號線中國順德樂從羅浮宮龍舟隊。奪得我哋永明國際公開錦杯賽冠軍。亞軍 Second place Lane 4 Dragon Boat Thailand。Third place 季軍8號線中國深圳龍舟隊。我將贏晒最出嘅話。有上岸有10分嘅，2分鐘屌你啊！我是人。